学生赶在午餐时段之前加紧摆盘，希望能够完美呈现他们首次的实习餐会。因为眼前的厨师都是东海大学餐旅系一年级的学生，难得有机会举办餐会活动，大家一共设计了11道料理，展现所学。未来我们带领的一个风潮是在餐饮当中呢，餐厅当中呢，你感受到的是整体的一个美学哦。那餐旅系呢，汪老师呢，他提供了我们的很好的一个 recipe 哈，这个很美好的食材。那另外公社系哈，的几位老师也提供了我们非常好的这个餐具的设计。这一次的餐会不单单只是料理的展现，校方特别结合工业设计系的学生，带来他们所创作的餐具样品与现场进行展示。虽然还没有真正用在料理摆盘，不过借由不同领域的交流，让他们对餐具的设计有了新的概念。原本是没有这两个把手，然后老师就有说那样不太好拿，所以后来有修正，把它加上去。这样吃饭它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不只是填饱肚子就好，它一定要感谢那个饮水思源这样，所以我就用妙的元素把它融进去。因为人跟食物之间的关联是非常密切的，那我们也希望说学生能够去思考说我们在用餐的时候我们的心境是什么样子，然后我们能够从用餐当中去做什么样的一个设计，来让人们的这个吃这件事情能够提升他的品味，然后提升他整个人的一个情绪，然后产生一种正向的能量。校方指出，现代的人讲究饮食文化，因此料理和餐具的搭配也就更显出其重要性，希望两个系所不同领域的学生可以跳脱原本框架，站在更多元的角度来呈现料理的美感。记者洪家宏、陈志超